若千年的光阴轮回里，是否只为寻觅真理？恍若所有思绪烟熄火，是被弃落，只为了你。尘缘似一场烟影，眉目缱绻中飘零，心之所寄皆输赢生而起。前生今生来生，与你相遇在每一个梦里，拂袖缓慢牵流影，掌心微光谁眼中倒影，回眸不顺离去，此情为你在心上停起，下一世再与你永不分离。是上古秘术梦魇大法，梦中一年，人间一日，七日后他的元神就可被设置大法的人缓缓吸取，必须七日之内找到施法者杀了他。可以以灵石进入梦境，施法者在梦中呈现宛如真实的景象，但难免会有破绽，从破绽中可以找到施法者是谁。但我也无法从梦中醒来，你只能将施法者告诉我们，我们去杀死他。那如果七日之内没有杀死施法者呢？你将留在青烟梦中，元神坠入梦魇。来吧。他是假的，竟能冒充我。
这是什么破地方？我要尉迟哥哥背我回家。尉迟哥哥带我来过这里，你才是真正的尉迟哥哥。漫天流萤，好不好？哇，好多萤火虫啊！尉迟哥哥。尉迟哥哥，谢谢你，我们就留在这里，不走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就留在这儿。开始留恋这美梦了。哎呀，龙王，你可不能留恋，一定要找到罪魁祸首，快点，快点啊！青青，能让尉迟龙岩也沉迷的人，必须要非常了解他。我怎么感觉这个梦像一个陷阱，是奔着他俩来的？是。让我想想，他俩同时得罪了谁？他俩同时得罪了谁呀？谁呀、啊？尉迟哥哥，我再带你去几个好地方。
一定是从青青的口中逃出夏侯府的往事。玉池哥哥，这么多地方，我还是最喜欢这里。你喜欢吗？当然喜欢。不过今天我们走了很多地方了，也累了，不如就在这里休息，等醒来我们再去吃糖炒栗子，如何？好啊。真身了。那现在他能听到我们俩的声音了？哎，真的听见了。你找到谁是凶手了。这是两个发髻会动，女仙子对不对啊？两个笨蛋。自己舔自己耳朵猫胡子猫布猫腰猫腰，哦，果然是猫腰，真坏呀！亏我还想跟他做好朋友呢。咦，如此阴毒，实在太过分了。可是现在去哪儿找他呀？你的头发。嗨，帮你去梳头吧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他给我梳头是为了拿到我头发去造梦。咦，如此阴毒，太过分了。我的头发还能制作？你的每一根头发都是我的。
呸！你个坏药，刘盈救你，青烟放你，你为何恩将仇报？恩将仇报？嗯，我没有恩将仇报，我只是想帮我妹妹报仇，但是我没有伤害青烟。还有你个没有伤害他，那你为什么要夺他元神？元神，梦魇大法只是昏睡几日啊。看来你并不懂，是谁教你这梦魇大法？我，徐千寻。天机心火雷，啊，这是什么呀？这幕后之人非常糊涂，已让他魂飞魄散，我们的线索又断了。你醒来就好。玉池哥哥，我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。那些梦都好真实，有落英谷，还有星玄月，哦，还有那个漫天流萤。青烟，你已昏迷六日，师父会着急的。六日，我的天哪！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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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师父一定会骂死我的。不急，我送你。池哥哥，你说真的会有落英谷吗？我们以后一起找找好不好呀？以后你要想去，我随时都可以带你去。你先好好想想怎么跟你师父交代这几天的事吧。哎呀，车到山前必有路，反正师父说什么我就做什么。对付师父我有经验。好吧，那我就送你到这儿了。这么快啊！快回去好好休息。那玉池哥哥，我先走了。嗯。玉池哥哥。千年的光阴，用回忆是否只为寻觅？这个是我自创的法术，很美吧？你送我小龙穗子，那我就送你漫天流萤。谢谢。落忘川的涟漪随我心，是否只为不忘记？玉池哥哥，那我先走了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青烟。嗯。你没什么，回去注意安全。嗯，放心吧。
等你生辰，我会告诉你一切。回眸不胜离去，此情为你在心上停起，下一世现在猫妖虽死，可你私自下山，罪责难逃。为师念在你态度良好，却后山赵新璧死过二十日。是师父。师父，二十日是不是过久了？这一次任何人不准替他求情，我定要让他好好长长记性。青烟，嗯，别难过了，二十日很快就会过去的。嗯，谢谢清风师兄。反正后山无姐姐，我可以叫青青来跟我玩。这把金鹰笔好像会伤到青青。哎，你这脑袋瓜里又在想什么呢？师兄，我在赵新璧思过，拿着这把金鹰笔又沉又没有用，要不然你先替我保管着，等我出来以后你再还给我好不好？你呀，一把匕首而已，能有多沉？那谢谢师兄，我先去了。新君怎么了？雪清寻找我问了好几次关于他被罚之事，我翻查了所有的记载，还是被我找到了。青青和雪千寻啊，他俩有缘无分，是万万不能结为爱侣的。为什么？雪千寻的天孤星之法竟和青雪鸟之法有关系。原来雪千寻是天孤星，青青是青雪鸟。这事我可不方便说。雪千寻是你好友，而且这事跟你也有牵扯，还是你去说比较恰当。我可把这事告诉你了，说不说在你。各位，这位姑娘是本座的好友，可否看在本座的面子上放她一马？哼，什么姑娘，分明是鸟妖。你阁下一身仙气又自称本座，因为天界上仙，却为何要护着这鸟妖？虽是妖，但正心修炼，日久亦能成仙。别以为你是仙就可以为所欲为，我们昆仑派斩妖除魔是替天行道，你若施法干涉人间捉妖，亦是触犯天条。你看到没有，他们昆仑派就是这样不讲道理。此妖偷入我昆仑派后山，行迹可疑，若现在不除，等将来为祸那就太迟了。哼，
本座在人间施法是会触犯天条，但我不动用法术一样能收拾你。今日我一定要带他走。想起来了，我只是脑海中闪现那些片段。难道我们千年前就认识？
底铺满了思念，愿与你执手红尘两看不厌，此生别遗憾少见。心中的月光落地化孤单，等回眸，等你前世再续前缘。你眉间风霜雪染解不开执念，流着缠绵。若心断了思念，前世如何偿还？一眼望穿千年，画完手中的缘。不开之缘。